JoJo Spy，Let's go。这个世界五彩斑斓，真真假假迷惑我们的眼，用你的心认真去看，发现真相就在不远。Hey you good or bad， 真真假假，逃不出这心灵的火焰。带上你的所有勇敢，也许就能拯救这世界。什么呢？走吧。晶晶好像听到老猪在叫咱们耶。你是谁？你要干什么？愚昧的人类，因为你们的随意开发，不仅夺走了动物的家园，还将这里变成了现在这个样子。我们绿色拳头绝不会放过你们，要让你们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咱们来玩个游戏吧。还有三个小时，上个大气球就会像刚才一样，砰！这个罪恶的地方就会变成丛林天堂，连同你们这些可悲的人类，一并受到惩罚。游戏开始，从现在开始到午夜的十二点，还有三个小时。如果你们能从我的朋友们身上得到物，就能解救整个游乐园的人，不然的话，这里就是属于我们的乐园了。老舅，老舅，齐乐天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里是游乐园设施的总控制室。又是你，你怎么总是神出鬼没的？陈侦探打电话通知我过来的，我第一时间就赶到这里，但还是迟了一步。外面的人已经被麻醉了。老舅，你又让这个不男不女的家伙在这里抢功。齐乐天，火星，现在情况如何？这个病毒已将整个游乐园控制，除非有开启病毒的密码，不然会它需要很长时间。密码？齐乐天！齐乐天，山猪的项圈上有密码。瞧我这个天才的吧。是只有皮带的普通项圈。晶晶，
就是这次的目标。可他是好人啊。你怎么可以对敌人心慈手软？齐乐天是个非常自私卑鄙的人，还经常的虐待动物。你忘了是谁把你遗弃掉，又是谁把你抚养长大的吗？你这个怪物，走开！现在你是完美的，记住随时等候野大人的调遣。过去，雅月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头上的符号是？你是坏人，雅月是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可恶，可恶啊！接电话呀！喂，什么？相圈上的密码我只找到了三位数字，后面两位数字的碎片找不到了。前三位358，好，我知道了，火星。后两位核心密码破解，开始。这是什么？在海边看到了那个发气球的人，便觉得可疑，顺路来这边调查，谁知道却中了招。哎呦，等等，这伪装也太扯了吧！型号 RHC 机器人。卑鄙的叛徒们，总有一天要让你们付出代价，让你们好好尝一尝
大三角计划的甜美滋味。特别不想一个人会有些不快乐，告别经典总是让人觉得失落，看看明天在地平线向我招手，每天就在日升日落，抓紧时间幻想更多，期待生命中